本届琼斯杯中华白队由金九新任总教练许志超执掌兵符，全队平均身高192.7公分，在中锋的部分以205公分的刘元凯最高，而玉龙李德威前两届都披中华蓝战袍，国际赛经验相当丰富。另外还有 SBL 上季选秀状元林志伟和榜眼陈冠权，以及金九李佳瑞、北师大郑德维，再加上周伯勋从中华蓝转队而来，他上季职篮球季缴出平均7.4分、7篮板的成绩单，这位好手的加入也让球队更添禁区大将。前锋方面，则以马工状元吕其明和新人王钟义翔最受瞩目，两人上届就联手打中华白队，分别贡献9.3分以及7.6分。其中吕其明只打4场，最后就因为半月板磨损高挂免战牌。今年带着健康的身体参赛，能有什么样的表现值得期待？同样是前锋的，还有光州市大运国手萧顺义、李奇伟、黄聪汉。当中萧顺义曾经拿过 UBA MVP， 也是今年 SBO 的选秀状元热门，锋线阵容可说是相当坚强。相形之下，后场人手则显得比较单薄，共计有 SBO 年度进步奖林伟汉、金九新秀简伟如以及刚从文化大学毕业的简兆义三人，因此能攻能卫的吕其明可能会承担更多责任。中华白上一届以3胜4败夺下近年来最佳的第5名。今年尽管许多队都以国家队阵容参赛，但是开幕第一天如果能够击败纽西兰抢下开门红，势必会大大提振士气，或许有机会维持上届成绩。另外，第三天和中华蓝的兄弟戏强，也绝对是国内球迷不想错过的精彩好戏。今年包括韩国、日本、菲律宾都派出国家队应战，中华白交手这几队时，除了为自己的战绩奋斗，同时更肩负了帮中华蓝搜集亚锦赛情资的重责大任。而且这批拼劲十足的年轻好手，如果能够在琼斯杯证明自己，或许也能为自己争取到破格站上亚锦赛舞台的机会。未来体育新闻综合报道。